些最爱玫瑰花开的六个烤鱼，谢谢 Free 的十个烤鱼。谢谢526竹子，谢谢你们的竹子，谢谢你们的饭团。这个是豆奶，就是非常好喝的豆奶，你们想喝吗？你们想喝吗？要不要跟我一起喝呀？我准备把这一包全部都喝完，不就是一包豆奶吗？嗯，谢谢你们的竹子，嗯，差不多喝完了，好像还有一点点，好像还有一点点，但是我现在已经喝不下了。谢谢悠悠的竹子，对着耳朵轻声说话是什么感觉？
如果我这样子说话的话，你们的耳朵会不会觉得很香啊？谢谢大大宝君的竹子，有没有很响啊？谢谢安哲的526。谢谢大饼油条小龙瞬间的竹子。喜欢主播的话，就每天都关注一下主播的直播好吗？我天天都在直播啊，你们只要来看我肯定都在，每天八点钟左右这个时间。谢谢弟弟 Switch 的3个瓦铃折子，谢谢你。哦天哪，好多礼物啊，谢谢啊，唐叔的瓦铃折子。嗯，毕竟我还是刚刚直播这个，所以有一点不是特别的熟练，请大家体谅哦。就是因为现在是直播嘛，所以就是跟你们讲话也等于正在聊天，就一边聊天一边给你们先嘛。如果喜欢萱子一定要去萱子的微博关注萱子好吗？求求你了吗？好不好呢？关注一下会变帅，关注一下明天会有好运气。百度搜索萱子 B 站里面有萱子的那个视频。谢谢你们的竹子。我能再喝一点豆奶吗？我感觉有点不舒服，嗓子。我可不可以念情诗给你们听？我想念很多的情诗，然后天天念给你们听。主播好，牛王你好。钻石，钻石五，信仰，我相信爱的本质一如生命单纯与温柔。我相信所有的光与影的反射和相同。我相信满树的花朵
只源于冰雪中的一粒种子。我相信三百篇诗，反复说着的，也就只是年少时没能说出的那一个字。我相信上苍一切的安排，我也相信，如果你愿与我一起去追随，在那遥远而谦卑的源头之上，我们终于会互相明白。其实我盼望的也不过就只是那一瞬，你从没有要求过你给我你的一生。如果能在开满栀子花的山坡上与你相遇，如果能深深的爱过一次再别离，那么最长久的一生，我也就只是回首时那短短的一瞬。一棵花开的树，如何让你遇见我，在我最美丽的时刻。为这，我已在佛前求了500年，求佛让我们结一段尘缘。佛于是把我化作一棵树，长在你必经的路旁。阳光下深中的开满了花，朵朵都是我前世的盼望。当你走近，请你细听，那颤抖的叶是我等待的热情。而当你终于无视地走过，在你身后落了一地的朋友啊，那不是花瓣，那是我凋落的心。12点，喷嚏又给憋回去了，为了你们，我喷嚏给憋回去了。